绝对想不到，他仅凭一场吃饺子的戏码，就抢走了主角刘德华所有风头。我们的感觉是，您可能会因为这部电影又收获好多个影帝。哦，这个千元啊，千元把我干掉了。而这样教科书级别的演技，这部电影里还不止一处。华子被执行死刑前与母亲告别的那一幕，让全剧组的眼睛都湿了。为了了解死刑犯临终前的心境，王千源反复观看了刑犯行刑前的录像，于是他整夜未眠，用酒精来调动内心的绝望与疯狂。导演当时还要求王千源克制情绪，结果这种压抑反而产生了更强的压迫感，像是走向极限后的精神崩溃。这场表演为他赢得了金马奖最佳男配角。而这部电影改编自2004年真实发生的明星绑架案，为了高度还原，导演还请出了当事者参演，各位不妨猜猜是谁？原以为就是一部普通的警匪片，可当我看完这部电影，我才知道为什么一个杀人如麻的绑匪能触动观众的泪水。与其说这是一部警匪片，不如说它是一场人性的博弈，在绝境中保持尊严才是真正的求生智慧。今天就来聊聊这部改编自真实案例的电影《解救吴先生》。故事发生在农历正月13的夜晚，城市的烟花刚刚散去，街头还弥漫着节日的喧嚣。大明星吴先生刚结束聚会，可一出夜店大门就被几个大汉围了起来。这车是您的吗？是啊。哦，是这样，我们是市局刑警队的啊。您这车呢涉嫌一起交通肇事逃逸的案子，希望你配合一下。吴先生觉奇怪，因为他很少开这辆车，怎么可能肇事逃逸？何况这事应该归交警管才对。就在他准备打电话确认对方身份时，对方却直接抢过手机，下一秒黑漆漆的洞口便对准了他的胸口，这换谁都得认怂。很快吴先生就被塞进车里带走，就这坐姿哪还能猜不到自己的处境？不是警察是不是？你们是绑架？我说不是，你信了？我看到这里的时候在想，吴先生的反应其实非常值得学习。面对突发状况，他没有惊慌失措，而是冷静地试探对方的身份。虽然知道了没啥大用，但他至少做到了一件事，在最短的时间内摸清了对方的底细，也为他后面的博弈埋下了伏笔。很快车子一路狂飙，最终停在了郊外一处破旧的农家院。张华此时脸上带着一丝得意，在他看来，绑一个大明星远比绑一个普通富商刺激得多。两个小弟认出了吴先生，那叫一个兴奋，不知道还以为粉丝见面会呢。但该绑还是得绑。一顿五花大绑之后，吴先生被锁上了铁链。为了让吴先生乖乖配合，张华决定杀鸡儆猴。而这只鸡，呸，不是鸡，这个人叫小豆，是张华前一天绑的。当时小豆开着一辆跑车，直接就被张华几人拦下，以同样的招数给绑了。结果却发现他根本不是什么富二代，车是借的，身上连张大钞都没有。忙活半天，结果绑了个穷光蛋。所以既然留着也没用，那就让吴先生看看不配合的下场。他让小弟动手，突如其来的一幕让吴先生情绪激动，大喊着停手。这里有个细节非常关键，在整个过程中，张华曾经2次喊停小弟，一次是吴先生开口阻止的时候，一次是他自己装作无奈的时候。这说明他在试探吴先生的心理底线，他想看看这个大明星在面对死亡威胁的时候会做出什么反应，会崩溃，会求饶，还是会无动于衷。结果吴先生选择了第4种，替一个素不相识的人出钱。这一下张华达成了2个目的，第一，给了吴先生足够的威慑，你看到了，不配合的下场就是死。第二，争取到了双倍赎金，小豆的钱吴先生出，吴先生自己的钱照样要给。先说说吴先生为什么要救小豆，我觉得有2个原因，一个是善良的本能，他拍了那么多正义战胜邪恶的戏，或许在那一刻，戏里的正义感真的融进了他的血液。另一个是同舟共济的心理，一个人面对这样的处境太孤独了，有个同伴在身边，至少心理上会好受一些。而从这一刻起，一场人质与绑匪之间的博弈正式拉开了帷幕。吴先生率先试探张华的智商，他提了一个小要求，他让对方将手铐朝前靠。这看起来是个无关紧要的请求，但实际上是一次试探，因为前靠比背靠危险得多。前靠的话，人质可以活动双手，理论上有反抗的可能。一个聪明的绑匪是绝对不会答应的，但张华答应了，那吴先生心里就有数了。对方要么是被双倍赎金冲昏了脑，要么就是狂妄自大，根本没把自己放在眼里。紧接着双方开始谈价钱，张华他没有开价，而是反问对方有多少钱。吴先生开口300万，这可把张华吓一跳，那也太少了，就小豆他都开口要500万，这么大一个明星咋还掉价了？你说我看了你多少年了？哎，300万，你说我信吗？那300万是我下一步式的定金，我钱都在香港，让你香港的家里人把钱打过来，行吗？我没意见，我没意见，我是替你想而已，在外地汇款不方便，这事办起来多慢啊！你把现金提出来，
是不是实质一点？这段对话非常精彩。表面上看，吴先生是在为绑匪着想，拿现成的钱多省事，何必冒险去转账呢？但实际上，他是在把绑匪的利益和自己的生存捆绑在一起。你想啊，如果绑匪觉得这个人质很配合，拿到钱就能走，那他们干嘛还要杀人？但如果绑匪觉得这个人质太难搞，榨不出油水，那结局可就不好说了。吴先生在用他的智慧为自己争取活下去的机会。张华思考了一会儿，最终答应了。他随即拿出一把手枪，在吴先生面前晃了晃。张华这一招是为了夺回主动权。刚才的谈判，他感觉自己被吴先生牵着鼻子走，所以他要用枪来提醒对方，别忘了谁才是这里说了算的人。吴先生明白他的意思，于是主动放低了姿态。你让我们两个人看到脸，就有两个可能：第一，你从来没想过我们活着走；第二，就是你超前自信。我希望是第二个。这番话表面上是在分析局势，实际上是在服软。我知道你很厉害，我不敢反抗，你就放心吧。但吴先生心里清楚，这是一场豪赌，对方到底是讲规矩的绑匪，还是拿了钱照样杀人的恶魔，他赌不准。画面一转，张华独自来到吴先生的公寓，找到了那张银行卡。他打电话给银行确认，卡里确实有300万，这让他彻底放下心来。他打开一罐啤酒，悠闲地坐到沙发上，翻起了桌上的杂志，看到杂志封面上吴先生的照片，他居然学着摆了一个同样的动作，这个细节很有意思。张华为什么要模仿吴先生？因为在他内心深处，他渴望成为那样的人，有钱有名，被人尊敬，但他选择了一条最错误的路。他以为用暴力就能得到这一切，殊不知暴力只会让他离得越来越远。与此同时，吴先生的朋友程总发现情况不对，第一时间报了警。经过辨认确认，绑匪就是在逃的张华。专案组迅速成立，由邢峰和曹刚2位警官主持工作。这里要提一下曹刚的扮演者吴若甫，他就是当年案件的受害者。当时导演找他出演，他一开始是拒绝的，因为那段经历对他来说是巨大的心理创伤，他不想再去触碰。但导演沟通了好几年，他才终于同意。据说在拍摄过程中，他好几次情绪失控，因为那些场景太真实了，会不由自主地唤起他当年的记忆。所以你看这部电影的时候，会觉得真实感特别强，因为有一个人是真的经历过那一切。而张华前脚刚离开公寓，后脚警方就出现在了公寓外。虽然没能当场抓获，但警方也初步掌握了张华的动向。而此时的张华已经回到藏身处，开始了下一步计划。他让吴先生给朋友打电话安排提款的事。吴先生的好友迷迷糊糊接起电话，而吴先生一开口，他想继续睡都难。我被绑架了，在哪儿？别问了，绑我的那个人，他会打电话给你，你帮我提款，然后给他。你给钱他的时候一定要确认我还活着，还有不要报警。注意这里的细节，最后一句话他故意停顿，就是在提醒对方报警。而苏先生也没让他失望，第一时间报警。天亮，警方就在银行布下了天罗地网。张华也不傻，他知道警方肯定会盯着银行，所以他根本没打算亲自露面。他给苏先生打了个电话，约定10分钟后在银行门口见面。苏先生按照约定的时间到了银行，取出了现金，可左等右等，始终没人来接。就在他以为绑匪放鸽子的时候，电话又响了，对方让他去商场的大堂，在垃圾桶旁边等着。苏先生按照指示到商场，在垃圾桶旁边转了一圈，果然发现了一个信封，里面装着一张银行卡和一纸条。这一招非常狡猾，张华根本没有亲自取钱，而是让苏先生把钱存到一张新卡里。这样一来，就算警方在银行布控，也抓不到人。等苏先生把钱存进去，张华再找个提款机把钱取出来，神不知鬼不觉。警方虽然跟踪了苏先生，但始终没能发现绑匪的踪迹。张华的反侦查能力确实不弱。我看到这里的时候在想，张华虽然是个穷凶极恶的绑匪，但他确实有点小聪明。他知道警方会盯着银行，所以用转存的方式规避了风险。他知道警方能够通话定位，所以每次通话完都会换电话卡，但他太自信了，以为自己天衣无缝，还有闲工夫找女友叙旧。殊不知警方已经在他身边织下了一张大网，他之前犯下的案子早已被警方翻了出来。在吴先生之前，张华还绑架过另一个人，叫孔老二。孔老二的哥哥孔老大是个富商，很有钱，当时警方也介入了，但孔老大不信任警方，非要自己解决。交赎金时，他擅自把钱交给了绑匪，他以为花钱就能买回弟弟的命，结果第2天他接到了张华的电话。收到了啊，谢谢啊。不过我跟你说个事儿啊，你这弟弟啊太牛逼了，我绑他的时候呢，我就没想让他活着。你这样，你再给我准备100万，我告诉你看埋在哪儿。
这段话让我后背发凉。原来一开始孔老二就是个死人，不管家属配不配合，不管赎金给不给，他都不可能活着出来。张华收了钱之后，直接撕票埋人种树，然后再敲一笔，这哪里是绑架，这分明是谋杀加诈骗。所以当吴先生被绑的时候，他面对的是一个根本不讲规矩的恶魔。这也是为什么他必须拼尽全力去博弈，去争取每一分活下去的可能。因为指望张华讲信用，无异于与虎谋皮。而当张华嚣张的叙旧时，派出去全城搜捕的便衣已经发现了他的车辆。为了不让他再次逃脱，警方偷偷扎破了他的轮胎。很快张华下楼开车离开，没走多远轮胎就没气了，他只好找了个地方补胎。但他下车的时候非常谨慎，2只手都揣在兜里，一只手攥着枪，一只手攥着手雷，只要他感觉到危险，随时可以开战。警方注意到了这一点，但他们不能再等了。此时距离案发已经过了18个小时，留给他们的营救时间不足6小时。邢峰披上一件大衣，乔装成农民工，慢慢靠近。张华似乎察觉到了什么，警惕地环顾四周。就在这时，不远处传来一阵争吵声，路边的大妈与大爷发生了争执，瞬间把张华的注意力吸引过去。不得不说，看热闹是刻在每个人的骨子里的，但老话说得好，好奇害死猫。在张华的注意力被分散的瞬间，邢峰知道机会来了，快步上前。警员们一拥而上，总算把人按住了。可就在这时，所有人都倒吸一口凉气。张华的手里紧紧攥着一颗手雷，而手雷的保险已经被拔掉了，只要手一松，没人能活着。这个细节是真实案件中发生过的。2004年抓捕犯人的时候，他身上确实藏着拔掉保险的手雷。还好抓捕人员眼疾手快，才避免了一场灾难。看到这里，我才知道这才是真正的英雄，不是迎上那种开枪耍帅的英雄，而是在生死关头愿意用自己的命去换别人的命的人。张华被抓了，但人质还没救出来。审讯室里，张华嬉皮笑脸，装作什么都不知道的样子。可他一直在偷瞄墙上的时钟，此刻是晚上7点半，距离9点还有1个半小时。警方注意到了这个细节。张华说：“我跟手下约定的时间，9点之前我不回去，他们就按规矩办事。什么规矩？弄死埋了。这就意味着吴先生大概率活着，但留给警方的时间只剩1个半小时。”就在这时，队长给张华端来了一碗饺子，这就是开头提到的那场名场面。张华拿起饺子，用拇指和食指夹住往嘴里送，没想到饺子突然滑落。这个动作不是失误，是王千源精心设计的。饺子滑落的瞬间，他眼神里闪过一丝慌乱，这预示着他对局势的失控。饺子掉了之后，他的手没有停下来，顺势咬向了自己的手指。这个细节太绝了，它凸显了人在内心秩序崩塌时的无意识反应。吃完饺子后，邢峰开始使用心理战术，他故意讽刺张华分钱不公平，每次都是自己拿大头。张华被激怒了，开始为自己辩解。什么叫不仗义啊？我自己的钱我有自己的分法。你怎么分？我想怎么分怎么分，我愿意怎么分怎么分，分完了我自己还得留点。留点干嘛？留点买枪租房啊。租房干嘛？关人质啊。拿人质换钱？当然。收了钱放人质吗？那我能放吗？我弄死他。埋了？埋了。然后在上边种上什么桃树、李子、杏树、苹果。他无意间说漏了嘴，因为此时警方已经锁定了一片区域。队长立刻下令排查郊区所有带苹果园的农家院。等到警方锁定位置，距离9点只剩半个小时。而此时的农家院里，气氛已经凝固到了极点，因为剩下的绑匪已经做好了撕票的准备。小豆已经哭得泣不成声，吴先生轻声安慰他。此时窗外突然绽放了一束烟花，吴先生望着那束烟花，眼泪终于流了下来。他演过那么多戏，见过那么多大场面，但在那一刻，面对死亡，他也只是一个普通人。晚上8点58分，苍哥失去了耐心，绳子勒上了2人的脖子。吴先生的脸涨成紫红色，眼睛开始翻白，身体因为缺氧而剧烈抽搐。就在他快要窒息的那一刻，一声巨响，玻璃碎片四处飞溅，全副武装的特警瞬间冲进了屋内。绑匪们根本来不及反应，就被撞得东倒西歪，勒在脖子上的绳子松开了。濒死的吴先生重重摔回床垫上，大口大口地喘着气，从绳子勒上脖子到人质获救只有10几秒，再晚一步，那救得就是尸体。而直到坐上警车，吴先生都没有缓过神来。吴先生，从我们进去到现在，你怎么一句话都不说？您拍戏的时候，是不是这种场面经历过挺多的？拍戏是假的，这是真的，真的发生了。10个月后，法院的判决下来了，张华死刑。而执行前一天，吴先生去看守所看了他一面，还带来了一篮子苹果。苹果这个东西，在这部电影里出现过很多次，吴先生把它当作平安的象征，是他在最绝望的时候里唯一的念想。而张华呢，他杀了人之后要种苹果树。品品这个细节，一个是希望，一个用苹果来掩盖罪行，同样一个东西在不同人手里意味着完全不同的东西。
这大概就是人性的复杂吧。而结尾最后的一场戏，隔着那层厚厚的玻璃，母子俩见了最后一面。张华一开始还装得挺轻松的，让母亲别太难过，但老太太一句话就让他破防了。不会教育，哪有罪呀？张华的眼眶一下子就红了，张华彻底绷不住了，他扑到玻璃上，一边拍一边喊：我给你磕头了啊！武警过来拖他，他还在回头看，眼泪啪嗒啪嗒往下掉。说实话，看到这里的时候，我心里特别复杂。张华是个该死的人吗？当然是，他绑架杀人，毫无人性，该判死刑，一点都不冤。但他也是个人，是个有母亲的人，在面对死亡的那一刻，再凶狠的恶魔也会露出脆弱的一面。这就是这部电影厉害的地方，他没有让反派从头坏到尾，他让你看到一个完整的人，让你在恨他的同时又忍不住叹一口气。王千源这场戏演得太好了，从头到尾他都在克制，没有嚎啕大哭，没有声嘶力竭，就是那种压着的闷着的情绪，但你能感觉到他随时都要炸。据说为了演好这场戏，他提前1个礼拜就开始准备，不洗头，不刮胡子，熬夜喝酒，把自己搞得特别颓废。他说过一句话让我印象特别深，用不敬业的态度去演戏，跟犯罪没什么两样。就冲这股劲儿，金马奖给他真是一点都不亏。这片子2015年上映在豆瓣有7.7分。说实话，我觉得这个分数有点低了，因为他拍出了很多国产警匪片拍不出来的东西。他让你看到一个普通人在绝境面前到底能有多大的能量，被关了整整20个小时。他没有超能力，没有帮手，手上连个武器都没有，唯一能用的就是他的脑子，他的嘴。但吴先生就是靠这些硬生生给自己争到了活命的机会，没有崩溃，没有跪地求饶，从头到尾都保持着冷静和尊严，这才叫真正的勇敢。豆瓣上有条评论说得特别好，面对恐惧的时候，你可以害怕，这是人之常情，但害怕不代表要认输，保持冷静，保持思考，这才是你在危险面前最有用的武器。我觉得这话不只是在说绑架这种极端情况，每个人活着都会遇到各种各样的难关，有时候会觉得走投无路，觉得天都塌了，但只要你不放弃自己，只要你还在动脑子想办法，就总能找到出路。黑暗不会永远持续下去的。好了，这部电影就聊到这儿。如果你还没看过，真心建议找来看看，不光是为了刘德华和王千源那炸裂的演技，更是故事本身带给你的思考。它会让你问自己一个问题，如果有一天厄运砸到你头上，你该如何应对？关注我，带你看懂更多电影。